介绍，我叫丁亮亮，是负责 DT 平台广角江夏栏目的一名新人编导。我还有个弟弟叫丁满，他这个人吧，其他的还行，就是脑子不太灵活。对对对对对，全世界就他丁了了最棒最优秀，行了吧？你们回头播出的时候，能不说我们是姐弟关系吗？嫌丢人。 你说合租啊？其实这个房子是我舅舅买的，他在国外做研究，这么大的房子空着也是空着，所以就让我和丁满住了，给房子添点人气吧。不过最近新来了两个租客，先来的那个是个医学博士，我舅的朋友，名字叫江侃。但是在他那儿，估计你们什么也采访不到了。我是连歌瑶，刚刚转来广角江夏的主持人。 你问我们住在一起的感受啊？其实吧，还是有一点点小尴尬。毕竟第一次和除了家人以外的异性同住在一个屋檐下，每天抬头不见低头见的，多多少少会有点不自在。而且啊，江博士的话实在是太少了，真的，我长这么大就没见过话这么少的人。那当然是开心了，为什么？ 自己猜。总之目前为止，我自己对这样的合租生活还挺满意的。当然，别人满不满意，你得去问人家。不好意思，时间到了。那就明天见吧。明天见。明天见。明天再见吧。头像都没有设定啊。 连朋友圈也是一片空白，这个男的也太神秘了吧！哼，前前后后发了几次微信，他永远只回复一个字“好”。那咱们大概的推测一下，这个新住户呢，是舅舅的朋友。 所以年龄预计四十加，身份是药剂学博士。这次来江夏是说要做医药企业的项目顾问。哎，想都不用想，性格绝对谨慎刻板，也许还有点固执。你去接，我跟他可没话聊。那我代沟更大好不好？我不去。你说什么呢、啊？我小时候对你不好、啊。不去。啊、哎，啊，有什么关系？啊？去。 老规矩，石头剪刀布。石头剪刀布。江博士，你好，我现在已经在去机场的路上了。您下飞机之后请及时联系我，辛苦了。但是现在这边有点堵车，可能得晚半个小时。 麻烦您先找个地方坐一会儿吧。江先生，我已经到机场了，您现在在哪儿啊？穿什么颜色衣服啊？我去接您吧。黑色上衣，黑色裤子，车位号给我，我过来就好。 对对对，我是江先生。您这停车场地方倒是挺大的啊，可这标记做的也太小了，害得我这通找啊。辛苦了，江先生。而且你这时间算的也不准啊，我看人很多车都直达大厅门口去接的。实实在不好意思，今天来的路上实在是太堵了，我。行我就想给你敲个警钟。 时间观念重要的很，是是。干你们这行的要是老迟到，别的客人肯定会投诉你们的、哎。投投诉？这就是你开的车？哎，就是这辆。不对吧？我订的应该是辆商务车呀。什么商务车？我就知道，你们这些地陪网上承诺做的好好的。 一见面就打折，我可告诉你，车必须得是商务车，酒店非五颗星的我可不住。你耽误我时间，你怎么弥补？是是不丁了了，你你是江凯。 专心开车。那个江博士，今天实在是不好意思啊，让你等了这么久不说，我还把人给弄错了。主要是之前我舅舅说你是他朋友，所以我想着舅舅的朋友怎么着也得四十。没关系。哎，所以江博士，您是自己来江夏这边做项目，有没有熟人啊？ 要不我回头带你去逛一下，有熟人，不这样，这还怎么往下聊啊？放首歌缓解一下吧。江博士。 请进。您穿这双吧，新的。啊、打招呼啊，杵着干嘛？啊。江博士，这是我弟丁满。你好。呃，你好，你好。江博士，我带你参观一下房子吧。帮江博士把箱子拎上。给我好了。 让你接舅舅朋友，你从哪给我拐了个这么年轻帅气的姐夫？江博士，这边走。哎、厨房呢是半开放式的，比较方便，设备基本也算比较齐全，你直接用就行。还有这个冰箱，上面冷藏，下面冷冻，很方便的。全冰箱。厨房这边大概就是这样。 啊，我们去看看客厅。客厅这边的话，我们专门放了绿植，想着对身体比较好。你看这个电视啊，它是高清的，四 K 画面、嗯。秦校长，你说话当真？咱们不见、啊、呃，江博士，你别介意啊，我姐她就是这样，啰里吧嗦的。取热饭去。凭什么呀？一，二。哎 客厅这边呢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咱们去看看卧室吧。家具都是舅舅之前买的，质量都特别好。我跟丁满也有在定时清洁。谢谢啊，没事。 这些书你要是不看的话，可以拿下来换上自己的。金博士，四件套是新买回来、洗干净才铺上的，不用换的。贴身物品必须要用自己的。 还有晚上八点之后不吃饭，早上七点之前要晨跑，每周日一次室内消毒，真的是无比讲究。那可能就是人家的专业素养。哎，不过你这个室友确实挺厉害的，二十八岁，清北大学药剂学博士，还去国外做过项目，优质啊！还行吧，长得呢，帅不帅？帅。 不帅的，这都不是重点，那重点是什么呀？就是感觉这个人吧，有那么一丢丢，不是很好相处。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行了，相信我。 像你这种啊，喜欢吃烧烤、喝奶茶、喜欢吃零食的人，和这种药剂学博士相处的最佳方式就是少说话，容易被智商碾压。no，容易更加清楚的意识到自身的致癌物质摄入的过多，从而拥有因年患癌的错觉。走了，去剪辑房了。监工使人快乐。哦，我的老伙计们。 剪呢？剪的怎么样了？剪的怎么样了？正剪呢，还有十分钟吧。连主播，我听说连主播马上要转到咱们栏目来了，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见。特好剪吧？怎么说话呢？什么叫特别好剪啊？关于连主播的部分，压根都不用剪。 上一期节目导出来没？我，哎，你们俩也在啊、嗯？豆哥好，我们也是来催进度的。嗯，主要是怕大江拖延癌晚期。干嘛啊？我在这剪片子呢。嘿，哎,哎，豆哥，这位是哦，王介绍，胡佳莹，今年考核以第一名的成绩考到咱们栏目来，以后就是栏目的新编导了，大家多多关照啊。 初次见面，大家叫我佳莹就好。能来到咱广角江夏是我的荣幸，希望以后能和大家一起互相学习，好好工作。欢迎欢迎，热烈欢迎！欢迎欢迎,欢迎，热烈欢迎！欢迎欢迎，热烈欢迎！我带了点儿自己做的曲奇，大家累了一上午了，吃点东西解解乏。姐姐 对了，叫我师娘就好。丁幺幺，谢谢。这个外景记者还挺懂话术的。嗯，辑也很清晰。嗯，颜值也很高，就这水平，直接出道都没问题了。他、嗯、叫什么来着？你们刚看见了吗？哎，如烟。我倒回去看看。师兄,师兄、啊。师兄，慢点了，师兄。 师兄，你不是喜欢看新闻吗？那你看过《广角江夏》吗？就这个节目、啊，这个记者小姐姐，你知道她叫什么名字吗？她每次都。果然是新闻爱好者。你们注意一。啊，他是我房东。 真的假的、啊，师兄？那你也太幸福了吧！像寥寥姐这种类型的姑娘，又好看又有趣又聪明，说话也好听，你这简直是在和仙女同居啊！ 我怎么感觉他不是很聪明？准备！一，注意动作！二，好好了，今天就训练到这儿，下课。 我来了，这点儿该去接他了啊！行，这有我呢，你去忙吧。行，谢了啊！了了了哎，行，拜拜。散了就散了,了，现在比小孩上课还准时。嗯，你这一定是你同事亲手做的？怎么跟巴黎烘焙的味道一毛一样，齁甜齁甜的？哎，你懂什么呀？ 人家胡佳莹说了，自己平时最大的爱好就是烘焙，那做的多了，味道跟商店买的肯定差不多嘛。反正我们栏目的下午茶以后她都包了，你就羡慕吧你。哟，那我得提前建议他把治糖尿病的药给你们备好了。哦你的情商怎么这么感人？这么多年没找着女朋友，自己心里没点数。 我没有女朋友，那是因为还没有找到理想型，好吗？就你同事那娇滴滴的，真不是我的菜。我的理想型，要酷，要飒，要个性，又不是太多，最好高冷一点，别整天嗲兮兮的。还有，我不喜欢穿的又是粉的又是花的，全黑才是我的心头好。听吧吧，嗯、<laughs> 你的理想型。 洗头好，又酷又飒又高冷，这里小姐还满意吗？我谢谢你啊，江护士，下班了，一起回家吧。

也是啊，但我估计啊，他不会过来。这可是爱情片，他应该喜欢看那种更高端一点的。人可是博士呢，哪能跟咱们一样啊？嗯，话说的有道理，但你下次夸别人高端的时候，能不能别顺带拉踩咱俩低端呢？哎呀，建议这个干嘛？那你就跟他客气客气，反正他又不会过来。嗯，哼 <laughs>。 江博士，要不要一起看电影啊？ 你睡了？别呀，这多早啊！你哼，他平时都熬夜到凌晨今天睡这么早，<laughs> 其实也不算很早。 那个，江博士，我看你作息挺规律的，你们学医的人是不是身体都特别健康啊？你是指哪方面？就随便哪方面，还能有哪方面？影响健康的因素有很多种，生活方式、医疗、遗传，甚至气候。倒也不必这么严谨。 你房间的灯都亮的挺晚的，那你是不知道，我们媒体工作者干起活来都没日没夜的，晚上灵感比较多，早了我睡不着。短时间内可能没关系，时间长了容易影响大脑。早点休息，早点休息可能比喝药有用。 嗯、晚安。嗯。他的意思是，我需要补脑。这个角度差不多了。对了，备用卡要不直接拿出来吧？我们待会儿不去前面拍吗？ 这里好远、啊、能拍清吗？站到前面会挡住学生视角，在这儿就可以了。那个别碰。不好意思、啊，我不太懂。啊，呃，小胡第一次参加外景拍摄是吧？有好奇心正常的，这属于对于工作态度热情，值得表扬啊。 对不起，窦组长我，我就是感觉好像只有我没什么事儿，也帮不上大家什么忙。没事的。对啊，佳莹，我第一次出来的时候比这还慌呢。这次出来本来就是来学习的嘛，你就别想太多。要不我去给大家买点水吧，现在天热，大家应该都渴了。窦、哎、组长。那多不好意思啊。不要紧的。 聊聊，你们喝什么？微信发我。哎、嗯，你你没事吧？要不还是我去买吧。这么,这么火爆啊！聊聊他怎么在这儿？别看我，别看我，别看我，金了 好巧啊，江博士。嗯、<laughs> 那个，你也是来听讲座的呀？我。哎，果然是学无止境。江博士，你都这么厉害了，还得来听课。这次报告是他们医学院特地找来了一位大神过来主讲，你一会儿可得好好记笔记。是吗？ 我们栏目连带总监都派了六个人过来呢。嗯，话这么少，这还怎么往下聊？嗯、啊？报告用的资料啊？哦，行行行，我这就去拿。对不住啊，江博士，我还有点事，先走了。 你好好听课，加油！谢谢，谢谢，不客气。请问是在这里领资料吗？是的，请进。稍等一下，这些是刚打印出来的，还没有分好呢。嗯，不着急，辛苦你了。喝点水吧。 谢谢，啊。丁了了，你认识我？对啊，我看过你们的《广角江夏》，还有江凯是我的师兄，我叫橘子，和他一起从清水过来做研究的。哦，你辛苦你了，了了姐。啊，做节目不容易，与魔王同居更不容易啊。 我本来还想微博私信你呢，哎，真的没想到在这儿能遇到一个这么懂我的人呢、啊。其实我每次跟江侃在一起的时候，都觉得脑袋上盘旋着几十只乌鸦，轮番的嘎嘎，尴尬的不行。对对对，而且每次师兄一个眼神过来，都能把我看到直发毛，就像柯南里面那个黑影人一样，神出鬼没，是，不是？时不时就出来吓你，对吧？ 我也有这种感觉，反正我就是觉得，只要江侃在的地方，方圆十里都能上演寂静岭了,、嗯<吗>了。了了姐，嗯，那个，嗯、师兄。<笑><笑> 作为西华大学的老师，本人非常荣幸能够参与这次专业性学习交流会。聊聊，这对于我们每个人来说，嗯<聊>，怎么了？你知道王教授还有一个得意门生吗？姓名不知道，但据说特别厉害。我刚刚听好几个女同学说，好像还挺帅的。趁着这次机会。 我还想给大家介绍没有可能是智慧一位我的人的错觉<绍>我的我的。他前不久刚调到江夏工作，西华大学博士江侃。